吉利价格也是跌冒烟的，银河 L6 报价9万多块钱起步了，加上各地的补贴，9万多块钱落地了。去年我也算是第一批吃二手吉利银河 L7 螃蟹的二手车贩子。那台车虽然我亏了2万块钱，但是我花钱买到了认知。现在各大品牌打价格战，打冒烟了，我们二手车贩连炮灰都不是。现在二手车贩子算是赔爆炸了，尤其是干自主品牌新能源的，特斯拉还能强点，最起码少挣。我是没赔过。那作为车主来讲，我真替你们上火，这可是10多万块钱的车，宝贝们，就因为比亚迪秦上了之后，吉利银河开始扣级了。为什么？五代 DMI 上了之后，在存量市场里边，你得提前抢占市场订单量啊，等抢差不多的时候再给你上新一代的雷神混动。我说过不可能让你们白给我点关注，我就问你准不准就完了。从三月份到现在，我天天给你们分析这些个车的行情和迭代更新的信息，点赞关注，我祝你发财，身体健康，不劳而获，青春永驻啊。兄弟们，还是那句话呀，六月份之前沉淀沉淀，别干新能源。你非得干的情况下，10多万块钱大众 ID3， 我之前说没说过这玩意儿？如果你是刚需能干，你就看它的行情稳不稳就晚了。切记，下半年10多万块钱的插混、增程甚至纯电，估计都会标配智驾。你现在干了这些个即将要淘汰的东西，到时候你后悔都来不及。买车前参考一下懂车帝降价排行榜，买完车的宝贝儿就别看了，2024年买车千万别买贵了。